小嫂子又给小侯爷炖胡辣汤了。有你这样兰心蕙质的未婚妻，专程来军营探班，他真幸福呀。可惜小侯爷还没回营，跟着李豆子骑马都傍晚了。到底是只会围着灶台转的小胖妞，跟李豆子那样风风火火的奇女子比不了。我叫江幼媛，这是我当穆青霄未婚妻的第7年。9岁那年，我还蜷缩在桃花寺的角落里，是个无人问津的小乞丐，而他却是云端之上的小侯爷。那样耀眼如星辰的人，却偏偏有我这样卑微如尘埃的未婚妻。只因彼时他是身患其症的纯阳之体，10寸之内寻常女子不得近身，否则就会浑身红疹，奇痒难耐。唯有寻得纯阴之体，以血入药才可缓解，而我恰恰就是那天底下唯一能靠近他的女子。妹妹，别吃野草了，给你吃桃花糕。小少爷别碰他，你忘了你会……你怎么不过敏了？哎呀天哪，小哥碰了只小娃娃竟没事，他莫非就是传说中的纯阴之体？真是天赐良缘呐！好啊，我有小媳妇了，我有小媳妇了。后来我凭着老夫人的青睐得入侯府，锦衣玉食，却也因常年累月的放血入药而体亏虚胖，成了世人眼中貌丑无颜的胖丫头。但穆青霄一病好，就兴冲冲参军去了，身边不再只有我一人，而是多了位异性好兄弟。圆圆，他就是我在军营里同吃同住的好兄弟，叫李豆子，你把他就当半个爷们看就好。喂，小爷警告你啊，朋友妻不可欺啊！就你护犊子啊！他腰如水桶，我腰如仙柳，谁欺负谁啊？我看着他们日渐形影不离，心头像塞着进水的棉絮，又沉又闷，堵得发慌。有缘，身为未来的侯府主母，切不可斤斤计较于儿女情长。萧根在军中有袍泽之情是好事，他会有许多兄弟，正妻却唯有你一个。侯府与你教养之恩，你要懂得惜福，更要懂得安守本分。是，幼缘会感恩，会懂事，会乖巧。圆圆，什么呢？十里飘香，一定是你又给我做好吃的啦！哎，慢点喝，小心烫，都是你的。我家小媳妇的心意就是甜。来，豆子，快，让你嫂子也赏你一碗，尝尝鲜。哎呀，不用劳烦了，咱俩谁跟谁啊？我直接跟你喝同一碗不就好了？真矫情，这肥婆就是见不得我跟你兄弟情深。松开你狗爪子，下回不准再这样招惹圆圆生气。圆圆在小爷这儿从始至终都是第一位。圆圆，小爷方才教训他了，他大大咧咧惯了，你别放心上啊。小哥，我想学骑马，你平日最爱骑马射猎，你我将来是夫妻，我也想懂你所喜，陪你所欢。好，小爷教你，到时候我家圆圆可别哭鼻子。手呢要拉紧缰绳，脚要踩紧足蹬。就这样，圆圆做的真好。哟，小嫂嫂也来学骑马啦？不过你这身板可得挑匹最壮实的，别东施效颦，把人家马背给压塌了。马儿尚在鞍部，倒是有人聒噪如犬吠。李姑娘，管好你自己的嘴。星夏救我！我的马也疯了！你别忘了，我们在战场上可是同生共死的交情。圆圆，豆子，走，停下，前面是悬崖。走，停下，前面是悬崖。圆圆，你先收住，豆子离悬崖最近，我先救他。圆圆一点也不胖，这叫珠圆玉润。你可是小爷心里最牵挂的福娃娃，谁也比不上你。我们的姻缘啊，是月老亲自下文签的。前世你若是玉，我就是石，玉石相生，
生死不离。原来你的异姓兄弟终是胜过我100倍1000倍，他陪你出生入死，我又何尝没有为你剜心驱血？可到头来，你们的兄弟情深重于泰山，而我们的天赐良缘轻如鸿毛。吴清晓，若有来生，我一定会忘的。用我千亿年才走完，忘了我，放不进岁月如。头好痛，我怎么什么都想不起来了？我是谁？为何会穿着嫁衣？将他送到郊外槐树坡的李家，那家是杀猪的，家里穷得叮当响，儿子是个刚咽气的病老鬼。哎呀，这来历不明的死丫头，一身肥膘，正好给他冥婚陪葬，弄棺材板去。坠落悬崖后，我失忆了，忘记了自己钟情之人，亦忘记了自己的姓名和过去。更要命的是，我如今竟被五花大绑，困在花轿里动弹不得，等着给屠户家的短命儿子冥婚冲喜。哎呀，这破天气，李家到底还有多远呢？这丫头胖如肥猪，死沉的。动作快些，务必在吉时前将我大哥的纸人新娘请入灵堂，为他冲喜。晦气，两顶云轿竟撞在了一起。不管了，继续赶路。母亲，大哥的新娘接回来了，但途中出了点意外。意外？纸人还能长腿跑了不成？本宫瞧瞧。糟了，老子来的是一个俏生生的儿媳妇，变成一张纸了，还挺娇憨圆润的。母亲，二哥，小鱼儿要有大嫂了。方才暴雨路滑，在岔路口与另一顶冥婚花轿相撞，混乱中，我们抬回来的不是纸人，而是对方要送去冥婚的新娘，也就是这胖丫头上错了花轿，嫁错了人。母亲，我们本就借着大哥葬身沙场的理由，在郊外隐居哀悼，以此来躲避仇敌耳目。可这来历不明的胖丫头，若是留下，说不定会招惹是非，不如就让她打哪儿来回哪儿去。可这小乖乖遍体鳞伤，身上高烧不退，本宫何怎忍心将她送回那个虎狼之地，让她置身于水火之中啊！我们家大米有的是，不如就让她做大哥的冥妻，给大哥冲喜吧。圆圆，我们只差一点儿，我就能救你，都怪我让你独自涉险，都怪我。好哥们儿，节哀顺变了，我却丢了个老婆，实在不行，我把自己赔给你。我义父可是国公爷，膝下只有我这么一个养女呢。若非救你，我怎会弃圆圆不顾？小哥啊，你往豆子撒什么气？侯府当年要是没收养江幼元这个小乞丐，他说不定都要冻死在桃花寺里了。锦衣玉食养了他这么些年，如今他葬身悬崖，那都是他的命啊！眼下大圣战神兴丧，侯府重掌兵权，很快你就要成为一代权臣了。你身份卑微的胖丫头，确实也不配做你媳妇儿，也不该是你放在心上的人。哎呦，小可怜，你身上怎么这么多放血的疤？大夫说你伤筋动骨100天，失忆也是外伤导致的，得好生休养。你虽上错花轿，但我北陵家会对你负责。一便换我婆婆做我们家的儿媳妇，倘若你哪天想离开，随时皆可。相逢即是缘，你就叫圆圆，可好？来，圆圆，这是滋补身体的萝卜汤，多喝一些。好，多谢婆婆。萝卜怎么看着这么像人参？嫂嫂你放心，
虽然我家家徒四壁，清贫度日，是郊外人尽皆知的破落户，但咱一家子心肠好啊！我北陵鱼，家中豪三，人送外号玉树临风小郎君。这位是我二哥北陵菊，脾气嘛像个爆竹，主要是前些年倒霉，被马车撞断了腿，成了瘸子，心里憋闷，阴晴不定的很。嫂嫂，你离他远点就对了。哼，谁要一个胖子做大嫂，我不同意。别管他，这是我娘，她才是咱的一家之主，刀子嘴豆腐心，以后铁定把你当眼珠子疼。至于嫂嫂的夫君嘛，就是我大哥北陵彻。大哥虽然死得早，却生得实在貌美。等嫂嫂晚上去守灵时，就能隔着冰棺瞻仰亡夫的遗容了。一个死人，再帅也不能当饭吃呀，何况能有多帅啊？天哪，帅的我能吃下3碗饭！花轿错台，记忆全无，稀里糊涂就成了北陵府的守寡少夫人，摊上个冰棺里帅绝人寰的相公，外加一个宠我上天的婆婆啊！这王夫配慈婆的日子，好像也不赖哦。圆圆，按冥婚的规矩，今夜是彻儿的头七，他的魂魄会归来探望。你作为他的魏王神，需在灵前守上一夜，燃香天灯，以示哀思与陪伴。婆婆放心，嫂嫂要好好跟大哥培养感情啊！我们先走了。不好，长明灯怎么灭了？难道魂魄真回来了？大哥，彻哥，夫君，有话好说，千万别现身。我胆子小。对，公平，上公平。世人嘴软，男人手短，鬼应该也一样吧。夫君，初次见面，不，阴阳相隔。我叫圆圆，是婆婆给我取的名字。你放心，我虽然失忆了，但既然嫁进北陵家，就一定会替你好好孝顺婆婆，还会照顾好二弟三弟。天亮了，让死人真累，可明明没有这守灵的规矩啊！我竟这是在撮合本王与他，如此不惊喜，本王又怎会喜欢一只受惊的小兔子？查了这些事，那藏头露尾的鼠辈可有踪迹了？回禀王爷，蛛丝马迹皆指向承安侯府。我本是大圣战神北陵彻，母亲是长公主，父亲是异姓王，天家血脉，世代簪缨。我系王爵之尊，就以血肉铸就赫赫威名。然而在战场之上，案件频发，非是敌可攻，而是又小小藏于暗处，置我于死地。为引蛇出洞，揪出幕后真凶，我与至今定下金蝉脱壳之计，假死遁世，暂隐于此。承安侯府，继续查，待到铁证如山时，本王要他们血债血偿，挫骨扬灰。唯一的变数是，本王竟多了个名义上的名气，那小丫头还珠圆玉润，瞧着有几分乖巧。上错花轿嫁错王夫的第7天，我愈发觉得这北陵府深不可测。虽自诩是家道中落的落魄户，府邸修缮简朴，灰墙黛瓦，可仔细一看，院落肆意生长的花草是千金难求的药材，二少不起眼的破轮椅其实是金丝檀木所制，盛萝卜汤的瓷器分明是官窑秘制的天青釉。感情他们拿的是隐世豪门的剧本？不，好奇心害死猫。他们既然不嫌弃我的出身，那我也不能探究他们的过往。我要守好我的寡，安安分分的当名妻。后来在婆婆的极致宠爱下，我作息规律，饮食妥当，心情愉快，渐渐从腰如水桶的胖丫头摇身一变成了娇软动人的大美人。那天春光乍暖，往昔暗淡灰沉的人生似乎有了新的曙光。后来在婆婆的极致宠爱下，我作息规律，饮食妥当，心情愉快，
渐渐从腰如水桶的胖丫头摇身一变成了娇软动人的大美人。那天春光乍暖，往昔黯淡灰沉的人生似乎有了新的曙光。哎呦喂，瞧瞧我们家圆圆瘦下了，这小腰，这气色，来，这些都是给你新做的衣裳。虽然咱家徒四壁，但养个天仙似的小漂亮，那必须不能含糊。这可都是你王夫哥攒了好些年的老婆本，不用替他省，使劲花。天哪，一天8套衣服，他是棺材本都给我砸了吧？嫂嫂，给，这些是我满月抓阄的旧物，送你了。是西洋镜繁复精巧，所谓的旧物，怕是前朝贡品吧？切，现在嘛，是不胖了，瞧着也人模人样的，但是越漂亮的女人越会骗人。我还是不同意你当我大嫂，大哥的棺材板必须压住了。久违的暖意在心间悄然化开，我笨拙却坚定地试着融入这个家，了解身边的每个人。哎呀，三少爷今儿又把自己关在房里，送进去的冰糖雪燕原封不动给退了出来。三少爷厌食的毛病真是越来越严重了。主母今早发话了，谁能哄他吃下一碗饭，谁的月钱就翻倍。那个三弟的饭食，不如让我试试。哎，蒸鱼羹太腥了，爆炒猪蹄太辣了，我通通不吃。哎呦，小祖宗，你都绝食1天1夜了，你不吃饭怎么长高呀？等等，什么东西这么香啊？芦笋虾仁炒饭，随便炒了点剩饭。三弟要不赏脸尝尝？就是这个 feel 倍儿爽。哎呦，小祖宗终于肯吃饭了。圆月就是咱家的福星了。婆婆、二弟，你们也有份。松鼠鱼、兔子奶糕、翡翠丸子汤。这些天承蒙大家关照，收留我这个无家可归之人。几个破菜罢了，饿了3天的叫花子，啃窝头也觉得是龙肝凤髓，能有多？二哥，真香了吧？把你的脸打肿，嫂嫂厨艺堪比一品楼大厨呢。看着三弟欢呼雀跃，婆婆满眼慈爱，连素来冷脸的二哥眉梢都似冰雪初融。这份因美食而生的暖意悄然熨贴了我的心房。然而就在这其乐融融的瞬间，脑海却闪过冰冷的规训：你可是未来的侯府主母，成日洗手做羹汤，成何体统？圆圆，这些粗鄙的活自有下人去做，你有这闲暇，不如多学些琴棋书画。头好痛，那是谁？加入这传闻中家徒四壁的北陵府，转眼已是1月有余。曾经力米难进、厌食抗议的三弟，如今嫂嫂，你就是我的衣食菩萨呀！再来一碗，3碗饭。而那位因腿疾困于轮椅、性子孤冷如霜的二弟，我也未曾忽视，在下人嚼舌根时挺身而出。你们说二公子这腿还能好吗？都1年多了，我押10文钱，赌他这辈子都是个瘸子。哈哈，我押二公子200两，我赌他这辈子身体健康，活蹦乱跳。你们敢妄议主子，那就月钱扣光。我错了，少夫人，饶了我吧！想不到我平日对你恶语相向，你却不计前嫌，你当真认为我这腿能好？心若向阳，何惧阴霾？困住你的从不是这双腿，而是你自己画地为牢的心。二哥，你的路还长着呢。至于将我宠上天的婆婆，我近来见她时常失眠，夜不能寐，就将院里的凝神药草研磨缝制成香枕。你真孝顺，有你这个好儿媳烧高香了。哎呦，这儿在天之灵定会欣慰，说不定晚上棺材板都压不住了。终于攻略完全家人，只剩一个王夫哥了，嘿嘿嘿。王夫哥，我来看你啦！瞧，这回我给你上供桃花酥乐。王夫哥，我跟你说啊，小鱼儿啊，现在1顿3大碗不在话下，昨天还跟我抢最后一块红烧肉呢，小脸都鼓成包子了。至于二公子，你猜怎么着？他嘴上说施舍一件虎场给我，
转头又嘱咐我天凉了要多添衣，还挺傲娇的。不过她肯和颜悦色已是难得。还有，婆婆近来说的也踏实多了。我炖了益气汤，还缝了安神枕。如今呢，她一觉到天亮，气色红润。婆婆高兴的送了我一串琥珀珠子。你这棺材本怕是要被我败光了呀。虽然我还是记不清自己是谁，但在这里给鱼儿做饭，看二哥别扭，听婆婆唠叨，感觉像个家了。王福哥，虽然你还躺在棺材里，但谢谢你给了我一个家。喏，新做的，给你尝尝鲜。晚安啦。治好了鱼儿的厌食，抚平了阿珏的阴郁，连母亲多年的失眠都……这小兔子本事不小，本王死了才多久，他倒把本王的王府经营的有声有色，迷得全家人神魂颠倒。大哥，这个嫂嫂我要定了，她做的炒饭天下第一。彻儿，圆圆就是娘的亲闺女，这北陵家的媳妇儿，娘认准了，你看着办吧。大哥，全京城唯有这个女子才配做我大嫂。不是，跟我说干嘛？本王真要有个媳妇不成？李屠户，江阳元呢？一个肥婆也配让穆小侯爷念念不忘？本小姐今日专程来看他下场，想必他已是鼻青脸肿、缠绵病榻了吧？依我看呐，对付这等货色，就该试试为他馊水干饭。什么？花轿抬错了？这破落户就是一个吃人不吐骨头的火坑，我倒要亲眼去看看他江右元是如何生不如死的。谁在说我？最近脑海里总会闪过一些陌生的人和事，难道我要恢复记忆了？破落户，快交出儿子的名妻！你们抬走花轿就想着息事宁人了？老子一把火烧了你这阴宅！李屠户，你项上这颗头颅是衔在脖子上待得太安稳了吗？少废话！老子花钱买的儿媳妇被你们抢了，你们还有理了？你还不快跟老子回去！他是江右元？不可能！这个肥婆怎么瘦成一道闪电了？李屠户，你且睁大眼睛看清楚了，此乃我北陵家3叔6里宁为正娶的长媳，花轿抬进的是我北陵府门，拜的是我北陵宗祠天地。她的名讳早已堂堂正正写入我族谱牒，她就是我北陵府名正言顺的少夫人，而你竟敢妄图强掳活人，配与王者，此等丧尽天良、薄逆人伦之举，按大圣律法，当杖100，流3000里，永世不得归乡。别！有话好说，我这就管。夫人饶命！吓着了？不怕，圆圆有婆婆在，没人能欺负得了你。我们虽不知你前尘如何，但断不会放任入那虎狼之穴。多谢婆婆。掌心滚烫的温度让我几乎忘却了漂泊无依的惶恐。从今往后，这里便是我的归处，我的家。去让那屠户3个月下不了床。至于他身边那个戴面纱的女人，宁错杀，别放过。他们不是破落户吗？那死女人的气势怎么比宫里的皇后娘娘还要骇人？江右元还瘦成大美人了，哼！你如今都是别人家的名妻了，这般晦气，我倒要看看穆小侯爷还会不会要你。谁打我？我可是国公养女！别打我脸！萧哥，李豆子，一天不见，你怎么长得比鬼还吓人？还夹着嗓子说话。那也比江右元这个负心鬼强1万倍。
好哥们儿，你知道吗？江佑元死而复生了，可他却背叛了你，当了别人家的名妻。这样水性杨花的女人，有什么值得你牵挂的？不可能！你说你见到圆圆了？圆圆她没死。北陵家的歹人听着，速速开门，交出本侯的未婚妻江佑元，否则本侯拆了你这府邸。圆圆，是我金香，我来接你回家了，别怕，有我在。他又是谁？为何一见着他，心中会酸涩不堪？痛！圆圆，真的是你？你怎么还瘦了？这破落户配不上你，他们定是胁迫于你。别怕，我带你回家。住口！穆清霄，你不准动他们！家，我的家早就被你亲手毁了。你可知这世间之痛，并非万箭穿心，而是捧出一颗滚烫的真心，却被至信之人亲手置于崖底。在你转身弃我而去的那一刻，你记忆里那个对你死心塌地的江佑元就已经死了。而在这里，婆婆待我如亲女，二弟三弟视我为家人，他们给了我一个真正的家。莫说他北陵府是世人眼中的落魄户，纵是地狱泥潭，我也甘之如饴；纵是金殿琼楼，你承安侯府于我，也不过是画地为牢的冰冷囚笼。我江佑元生是北陵家的人，死是北陵家的鬼，与你穆清霄恩断义绝，再无瓜葛。听见没有？我家圆圆与你划清界限了，你若再纠缠不清，丢脸的可就是你了。好一个蛊惑人心的破落户！撞门，将本侯的未婚妻抢出来，本侯还要报官，将这群强抢人妻的歹人押入天牢，一个不留。穆清霄，你口口声声要报官，何须舍近求远？本宫便是当朝天子胞姐，御风昭义长公主萧明华。天啊！参见长公主，长公主千岁！乖咕隆地的，任谁也没想到，在郊外出了名的穷酸破落户，那里面住的竟然是最尊贵的长公主殿下呀！穆清霄，你且告诉本宫，你永安侯府满门九族的头颅堆起来，够填平本宫这府门前的阶石吗？够抵偿你这蔑视皇权、践踏纲常的滔天大罪吗？念你年少无知，又是初犯，本宫今日暂且饶你狗命，带着你的人滚回永安侯府，否则就让你爹明日跪着来找我请罪，看看他是如何交出你这等目无王法的孽障。长公主，小辈无意与你为敌，可感情之事当讲先来后到，圆圆是我的人，从小就注定的姻缘，凭什么你们要抢走她？何况我怎能让圆圆嫁给一个死人，为她守寡？本王身在此处，何人敢言死？帅得不似凡人。不对，我每日躺在冰棺里的亡夫居然诈尸了。你是人还是鬼？现在还觉得本王是冰冷的死人，我的王妃。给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想，我的婆婆是与当今圣上一母同胞的长公主，我的亡夫是传闻中葬身沙场的战神王爷，我居然摇身一变成了豪门长媳啊！全家都是大佬，一不小心抱紧大佬大腿怎么办？看见没有，穆清霄，这是我的夫君，活的、帅的、多金的。江佑元，他日你若后悔，小爷也不会再要你了。事情的真相其实就是这样，为帮彻儿找出幕后真凶，我们全家隐居于郊外。但圆圆就像上天赐给我们的小福星，是我们计划之外的惊喜。你夫君好看吗？好看。躺在冰棺的亡夫突然活了，怎么还这么会聊啊？所以你们是为了我身份败露，前功尽弃吗？无妨，天网恢恢，疏而不漏，蛰伏已久，也是时候该新仇旧恨一起算。他们欺负了小兔子，夫君不得帮着找回场子吗？全京城的人都惊掉了下巴，谁能想到煊赫滔天的承安侯府竟在一夕之间如大厦倾颓，满门流放，
只因死而复生的战神王爷北陵彻拿出了侯府暗害皇室的铁证，连带着与侯府交好的国公养女李豆子也因恶行被公诸于世而锒铛入狱。快放我出去！我可是国公唯一的养女，是尊贵的国公千金，我还有翻身的机会。哼，老十子国公千金呢，做你的千秋大梦，你义父都送信儿过来让你自生自灭了。什么？我义父居然放弃了我？为什么我真实的一切都在失去？我不甘心！一切愿你安好，王罗。镇北王，镇北王，镇北王！隔着汹涌的人潮，我仰望着马背上那个光芒万丈的身影。我的夫君是世人眼中高不可攀的镇北王，家世显赫，功勋累累，生来便是被众生仰望的存在。于我而言，这本该是遥不可及的星辰，可如今我这侥幸从泥沼爬出的孤女，却因阴差阳错的冥婚，顶上了王妃之名，却一切都显得那般不真实。我与他之间当真是夫妻吗？还是说梦醒了就该各归其位了？很远很远的过去里，我还是蜷缩在桃花寺角落的小乞丐，颠沛流离，朝不保夕，有时甚至会为了一块馊掉的馒头与野狗拼命。后来我因着自身体质成了穆青霄的药引，才得入侯府。自那时起，我便明白，所有的锦衣玉食都是明码标价的。我要温顺，要听话，要乖乖放血，要做他们眼中那个纯良无害的未婚妻。于是我学会了察言观色，学会了小心翼翼，藏起自己，委曲求全。可自从我失忆后，我阴差阳错的上错花轿，却拥有了这辈子都没想过的家。可这份无条件的温暖放在我眼前，我的第一反应却是在想，我能做什么？我配得上吗？这份温暖太珍贵，珍贵到我连一丝非分之想都不敢有，生怕一个贪心就会彻底失去。说到底，我与北陵彻并无夫妻之实，一切都只是一场戏罢了。我应当做好自己的分内事，而不该……我的王妃，你这是在躲着我？王爷，快放我下来，这么多人看着呢。看见就看见了，你是我的妻，世人早知晚知都得知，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他竟然就这样在万众瞩目的天光下，在所有人的注视中宣示着我的存在。王妃真是美如天仙呐，绝配绝配，百年好合，早生贵子啊！王爷看中的王妃娘娘，定然也是心地纯善、顶顶好的姑娘。恭喜王爷，恭喜王妃！解释，说说你今日为什么在躲着本王？我与王爷那场冥婚本就算不得数的，而且我们本就不熟，我不该奢求太多。是吗？本王可跟你说的很，是谁每晚在我灵堂前絮絮叨叨个没完，要我庇护？如今本王显灵，亲自来兑现你的祈求，护佑你的后半生。小兔子，你还不高兴？我没有不高兴，我是觉得……那你为何不能觉得是本王心月晕，本王在奢求？或许你以为我们相识不过寥寥数秒，可早在这数月里，你的声音是那四喜灵堂里唯一的鲜活。初见那晚，你还是个圆润娇憨的小丫头，战战兢兢地捧着个苹果，排在我冰冷的棺椁前，明明怕的指尖都在抖，却还硬着头皮絮絮叨叨。天刚蒙蒙亮，就慌得像只受惊的小兔子，头也不回地冲出去。那时我就记住了你。后来你每日晚上总会带着一身细碎的月光溜进来，或是诉说你的每一寸喜怒哀乐，或是絮叨三弟今日多吃了半碗饭，二弟终于肯走出院子晒太阳，连母亲夜里能安睡2个时辰，你都雀跃地来报喜。你像一缕春风，悄无声息地吹散了笼罩这个家的阴霾，抚平了每个人的伤痛褶皱。你的细心，你的善良，你的纯粹，一点一滴早就渗入我的神魂。所以在我眼里，你就是天底下最珍贵的小女娘，独一无二，无可替代。只是我们的冥婚确实不作数所以圆圆，让我用一场世人接见、天地为证的盛大婚礼，明媒正娶，风风光光的迎你做我北陵彻此生唯一的妻，你可愿意？好，我愿意。
大哥大嫂要成亲了，我要当花童，我要撒最多的花瓣，撒满整个京城。长兄放心，第一紧急联络了天一阁12位顶级绣娘，3班轮作，务必选用南海娇绡、西域金线、东海明珠，赶制出全京城不全天下最耀眼的凤冠霞帔，定不让嫂嫂有半分逊色。哎呦喂，可算等到这天了，我们家这棵千年铁树可算是开了花了，但有祖宗保佑啊！后来我与北灵车的吉日定在初春，红绸高挂，鲜花锦簇，整座京城仿佛都被这桩盛事染上喜色。一拜天地！曾几何时，我以为此生坠入无底深渊，再无半分曙光可期。2拜高堂！可柳暗花明，终遇良人，有了一个视我如明珠的家。夫妻对拜！所有的颠沛流离都在最后一拜中尘埃落定，属于我的幸福才刚刚开始。说出心里话，哎呀呀，愿用所有年华换此一场。岁月如歌，转眼已是5年后。如今的我不再是当初那个战战兢兢的小孤女，岁月与爱意将我滋养得愈发从容自信，而我也在全家的支持下开了一间药膳铺，专售精心调配的安神香，缓解风湿寒痛的护膝，以及各种滋补养生的药膳美食，因用料实在，效果显著，早已名动京城。娘亲，杏杏想吃桃花糕啦！娘亲，你今天可不能又因为粘人爹爹就冷落我们。啊，好。你们争宠自然争不过为父，毕竟你们娘亲可是我的。夫君今日下朝到早，嫌弃这铺子里人手不够，还连累我的东家，可来打打杂。后来京城盛传，权倾朝野，威名赫赫的镇北王殿下总在自家王妃的药膳铺里动作娴熟的帮客人打包香囊，收钱记账，偶尔还会去后厨帮忙搬搬药材，尝尝味道，实在是剧内典范呐。只是我与北灵彻的日子不止于京城这一方铺子，他深知我幼时困苦，从未有过机会好好看看这大好河山，于是他总会在公务闲暇时安排好府中事务，带着我游山玩水。但最让我难忘的却是他带我去军营的时候。那一天，我看着那个在朝堂上运筹帷幄，在铺子里温柔打杂的男人，换上戎装，手握长剑，身姿矫健如龙，剑光凛冽似雪，真切地感受到他是守护家国的战神，也是我独一无二的夫君。圆圆，来。曾几何时，骑马一直是我的梦魇，因为在那一天，我经历了生死险境。别怕，有我在。只是此刻，北灵彻的声音低沉而坚定，带着令人安心的力量。他耐心地指导我如何放松，如何信任马匹，如何信任他。国宝，准备好了吗？下。心中冰冷的阴影被身后滚烫的温度驱散，是爱人的力量让我敢于拥抱风雨自由。至此，山河远阔，人间烟火，余生有你，皆是豪情。为你守的一世所念。